在一大锅热水中加热未去皮的土豆，加热大约半个小时，用小刀刺进土豆，看看是否已经煮熟。沥干土豆后去皮，用土豆泥搅碎机或叉子将土豆压成泥，将面粉、蛋黄和少许盐与土豆加在一起，将生面团揉至软和不粘手，在工作台上撒上少许面粉，您可加入少许面粉来帮助揉搓面团。把面团切成块，卷成香肠形，然后切成小块，接下来如视频所示，用叉子把小块的面团压成球，在叉子背部滚动面团，然后用手指把面团像这样压紧，在装满热水与少许盐的大锅里投入马铃薯丸子，等待丸子上浮，就可以出锅沥干了。您可以在很多其他料理中加入做好的马铃薯丸子，或者用更简单的方法进行烹饪，如放在平底锅内，用牛油、盐、黑胡椒煎一下即可出锅。